新闻首先，从观众朋友关心来自嘉义市议会的消息。嘉义市这一冬半以来发生着两件铁皮厝的火警，夺走3条人命。因为发生死亡火警的这两间铁皮厝内底拢无装设主题警报器，所以伫咧嘉义市议会12号的定期会质询当中，都有真侪位议员拢纷纷来要求消防局爱积极辅导民众伫咧厝内底装设主题警报器。李局长苏耀先强调，目前针对包括着弱势家庭、便沿户、阁有木造、铁皮联动建筑在内的高危险主体，拢免费安装火灾主题警报器，希望会当互民众大的安全更加有保障。发生伫咧顶个月中旬南电公园边啊，铁皮厝的命题火警，造成厝主的太太当场死亡，不幸的意外互人真遗憾。事实上，这是嘉义市最近这一冬外来所发生第2件的铁皮厝死亡火警，嘛互牢固主体的消防安全引起关注。我们可以安装这个助警器哦，确实对我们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帮助哈。那我们过去哈，其实这几年，我们都一直用我们这个公益彩建的盈余哈，逐年都有再来编列这个预算哈。那我们请问局长哈，因为我们免费安装的呢有特定的人哈，那请局长再来向市民朋友说明一下哈，哪些人他可以安装？首先，公彩基金它的对象啊，第一个是低收、中低收以及边缘户。那么我们公彩之后，我们还推动了65岁以上的。那么这些独居没有照顾者以及长者，那另外呢，那公彩基金没有办法的补助的对象，我们去年度就刚刚我们非常感谢地藏庵，他捐赠了100万，不动产公会捐赠了25万，那么这些社会善心的力量，我们希望还要继续发扬光大。但是你若木做的，啊，佫连规排的，我感觉讲透过里长、邻长，咱来强迫伊伫厨房，需要辅导他们。啊是伫卧室，因为卧室就讲困有当大家拢会抑个会用电器啊，所以会较危险。这2个所在，咱一定爱强烈建议啦。哦，这是保护家己，都毋是保护别人啊。啊，当然你家己若无注意，你嘛会去影响到别人啊。因为这2件死亡火警拢发生伫咧老旧的铁皮厝，而且厝内拢无装设主题警报器，议员纷纷要求消防单位应该爱更加积极来辅导民众厝内底装设主题警报器，避免类似的不幸再度发生。就是低收入户啦，然后就是还有你的工作报告里面有写嘛，写说弱势族群、火灾灾害浅势地区住户的警报器，这个你们都有补助，对不对？你可不可以再讲清楚一点？助警器原来在消防法它规定说，每一个家户是应该自己装啦。那因为自己装的话，可是你刚才有讲嘛，它高风险群，现在还有多少高风险群？高风险群，我们目前啊，在老旧木造以及铁皮屋这一方面，我们调查了8000多间。如果用规范来装置的话，可能很多它没有办法装置，所以说应该要沿你实际上使用需求，必须，那我们就可以去装，可以做得到吗？其实，在像这样的推动，如果全民都要装吼，我们市政府要编一大笔经费，是不是全民在有特别需求？对，在特殊需求，因为如果按照目前消防局的规范，有些是没有办法装。对不对？是。那如果已经发现它是有，你认为也是有需要的这个部分，我们会把它挑出来，优先来推动。对，好。目前，嘉义市民只要符合的身心障碍、中低收入户或者是年满65岁的条件，拢会当免费申请安装主题警报器，每一户会当申请安装2粒。另外，嘉义市政府消防局今年度自行编列240万，加上来自旧华山地藏庵和嘉义市不动产开发商业同业公会各自挹注100万，各有25万。另外，为弱势家庭、便沿户各有木造、铁皮联动的建筑等等高危险主体，免费安装火灾主题警报器来保障民众的徛家安全。最新新闻就丁顺王小山嘉义市采访报道。局长，目都。登
exciting train ride over there. Are we going to find Smartfish, my babe? I think it's just down here. Look here. Just zoom in quickly. No, look. Honey, I think we're lost there. Whoa, yeah. Ask her. Excuse me, do you know where Smartfish is? Oh, of course. Go straight along this road for about 3 blocks. You can see Smartfish. Okay, thank you very You're welcome. 加个好友吧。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Thank much. you. Honey, what do you think it is? 欢迎来到英语友善城市嘉义市。只要您看到加个好友双语服务认证标章，就能畅通无阻的在嘉义市大街小巷里尽情享乐。菜单。谢谢。我们提供双语菜单、双语店家手册服务以及店家英语实战培训。 The English menu. Oh, This one. can we order the sausage and side dish platter set, please? Yes. Oh, thank you. Thank you. And it's good. It's good. Really? Let's This go one, to this this one. Okay, this one. You want up there? 对。让旅客无论在嘉义吃、喝、买、乐，都能够自在享受嘉义市独特的文化气息和最道地的人情味。 Hi. Can we see your menu, please? Yeah. Wow. This is great. Thank you. 中山 Road. 中山 Road. 以前叫做二通。 I love the first one. 这是我老师做的。 Oh, come on. I'll take everything. 欢迎来嘉义。欢迎来嘉义，欢迎来嘉义，我们一起加个好友吧。 Welcome to 嘉义。 Welcome to 嘉义. Come join me. 透过嘉义市双语服务认证标章计划，我们协助嘉义市特色店家拥有更便利的双语素材，来与外籍旅客互动，让更多人发现嘉义市的美好。邀请您一起来畅游嘉义 ，Come join me。